这个都真的是采了就可以放在嘴巴吃啊。不用特别料理，翠绿的美国空心菜就能这么吃。黄德贵的屋底菜园主打轻松种，只要一点独家配方就能长得头好壮壮。如果在都市没有办法处理的，才要交给你。那如果说在乡下自己有办法处理的，就自己要来处理，才能减量。把专用菌种加入厨余中，利用厌气性发酵后取出的营养液，取代农药和化学肥料，无害人体环境，连菜虫都受惠。那些虫我都没有把它杀死，是它自己贪吃，把肚子胀破了。30年前经营堆肥厂的黄德贵，结合自己专业发展有机农业，人家种花种柳种春风，他用信念默默耕耘。大自然的智慧是什么？就是一个观念啊，还要一个觉悟啊。那我就觉悟了，所以我的田呢，完全是不用化学肥料，不用农药，不用杀草剂。但与传统抗衡需要勇气，在桃园新屋这个乡下农村，有机栽培可是个神话，质疑声浪有限。他说：“黄先生，没有农药怎么种菜？”他说：“人生病了要吃药，菜生病了也要吃药。”他就这个观念啊。一口气认养10甲农地，经营教育农场。黄德贵用毅力和时间拼搏，一块块教学板上不再只是文字，还有最殷切的期盼。把这样的一个观念建立，然后我要带给我村子所有的人，我要把这个村子经营成为一个有机生态村，这是我的梦想。所以多年来你这样推广，其实大家都会说，在家里如果我真的厨余要再利用，用懂都是 game， 会不会要很多时间？很易讲啦，很快，对不对？其实还蛮快的。如果你有1000万，会拿来做什么呢？老板花1000万无偿推广厨余回收再利用，而在台湾就因为有很多这样可爱的人，所以始终有着正面的力量。有懂都是 game， 很易讲。有懂都是 game， 很易讲。